来的大海就是这样，不会有红绿灯，然后总是有一条路可以开出去，好像想开去哪就可以开去哪。跟我爸在一起有一种很安心的感觉，在海上，像有一年刚好没有嗨卡，没有，然后我就跟他说啊，回地咱两个来逛摩阿的好啊，然后结果我们两个真的就 play 得出去。我爸都说我们要习惯在海上不要开灯，夜晚会有亮亮的嘛，啊，你眼睛会去习惯它。对啊，你越习惯它之后，其实对，真的。这块公海，啊，我有在讨的，啊，我讲如果较阿爸讲这远离，哦，啊，我拢敢讲的是喏，啊，我若要来去看来，我拢嘛塞车。塞车的意思就是讲，啊，咱沿海太宽。我同学可能会觉得说，啊，你们家八个兄弟姐妹，你干嘛特地一定要你一个人回来？那我可以讲一句比较不负责任的话，就是可能是他卡去公爹吧。我稍微都起不起来的，我说啊，没试过嘛，哪会知道啊。